心恨心。啊，这是二恭喜。嘛，伫新的年中间，你的日子也真做，伫今年度新的年度中间，几年内面，全会得到上帝加倍稳定甲赐福咱的中间。啊，在咱台湾的所在，是飞机到国外，还是咱国内的飞机，这种的机会哪来哪济？假使你若到伫机场的机票的窗仔口，伫遐咧买机票的时阵，啊，迄个卖机票人甲你讲，我要买一张机票，迄个卖你机票的人会问讲，啊，你买到倒位啊？假使你若甲你讲，啊，啥物所在拢会使的时阵，这个卖机票的人，可能会感觉你这个人有一寡问题。啊，有讲，你啥物所在拢会使，你若甲我讲，你若要去国外，你要去纽约，还是美国的倒位啊？我知影人家去拆这个机票。伊家讲，任何所在拢会使的时阵，伊会感觉伊无法度用这张机票。但起码咱有可能，咱嘛常常用这种态度面对新的一年中间的每一个日子。摆伫咱头前的日子，拢是一个全新、佮充满冒险的日子。咱毋知伫今年中间可能有啥物款的代志会发生，无论是欢喜的，也是哀伤的，也是互你紧张的，也是互你失志的，你拢毋知影有啥物款的代志。所以咱会当讲，过来今年中间要发生的代志是一个充满冒险的一年。总是你开始咧想讲，我今年的中间甲上帝哪亲近的时阵，你就想过你心中可能还有啥物款的突破了无？你想要甲上帝较亲近，今年的中间的时阵。安尼，你的心中爱思考，今年中间你有啥款爱准备、爱突破、爱准备、爱备办、爱加倍、爱伫迄个所在去做加倍调整，这是爱咱去思考。你伫新的年中间，我相信咱有真侪人已经将今年设定做一个不只有意义、不只特别的日子。我想，咱若安尼思考的时阵，我想咱今年中间会过了真无共款的日子。但是咱三个来思考。若是咱今年决定要互咱今年2011年来成做一个上界美妙的一年的时阵，大家你爱安怎思考来想这代志，因为你咧想讲今年的中间要成做一个真美好的一年的时阵，上美妙的一年的时阵，你就爱先思考，你甲主耶稣基督的关系，你甲主耶稣基督的关系，这是一个真奇妙的连结，真奇妙的连结。伊当信仰中间，咱的圣经常常甲咱提醒，如果咱的信仰也无法度经历个人的经验的时阵，你无法度一般人做，你无法度一般人做。你换别人甲你讲的，伊感觉耶稣是什么款的耶稣？你的亲人甲你讲耶稣是什么款的耶稣？你的亲人甲你讲圣经是什么款的圣经？你的亲人甲你讲你的上帝是什么款的上帝？你拢毋捌经历的时阵，你换别人甲你讲的迄个上帝、迄个耶稣、迄个圣经。你无家己的经历的时阵，你要认捌这个主就真困难。所以约翰第3章内面讲，人若无顶头时，袂当去着上帝讲。你家己无经历着这个上帝，你要去上帝讲，真困难。因为你的信仰拢是别人安尼讲，别人安尼经历，你家己甲主的关系无建立，你无法度真清楚伫遐来认捌你的主。第二，咱必须认捌咱家己的主，伫咱的日常的生活中间。咱来是把咱的主日常的生活中间，有真侪代志爱做之前，你先告主，你先伫迄个所在问主，然后互主伫迄个所在来带领，而且你有一个专人听候时间，主伫遐教导咱，主伫迄个所在帮助咱，主伫迄个所在带领启示，互咱知影咱家己要安怎做，伫今年的中间，伫这个代志顶面，咱要安怎来做修正。这是咱日常的生活中间，甲咱的主迄个关系是已经建立起来，已经连接起来。然后你就伫大细项的代志中间，自主做大，互主甲咱带领，然后你再做决定，主带领才做决定。毋是咱你的决定啊，然后甲主讲，主你甲我确认啊，啊你爱甲我完成这件代志。有真侪时阵，咱是倒头兵，是把你的主是。你要会做代志的来先伫遐祈祷，伫遐请问主，然后互主专门带领，然后你做好当一个决定。
迄个决定就是主在迄个所在帮助他。2012对咱的头前来讲的日子，我想是一个全新的。你有想到要互伊伫即个2012的日子中间带来一种激动的期待啊无？激动的期待啊无？激动，啥物叫激动？当你知影有一件你感觉真意外的代志要发生伫你头前的日子的时候，你就会真激动，你就期待，是毋是较紧啊发生？啊，好的代志你真期待，迄个激动会当互你对这件代志愈较积极，然后愈深的迄个期待伫你的生活中间。新的一年对咱来讲，上帝拢互每一个人拢一个公平，日子大家拢共款，总是歌仔条件是讲有一寡无共款，总是。有一人基本上是共款，你的内心，然后你对上帝迄种的回应，你对上帝迄个敏感度，你对上帝迄种不使，是你家己会当做了解，这是足公平，足公平。别人袂当勉强你，你家己会当做。你对上帝要怎回应？你对上帝迄个敏感的程度，你要对上帝回应，是你家己会当做了解。新的年度中间，你会当思考，这是你唯一的机会，这是你唯一的机会。你若是讲你几岁，真济岁嘛会当做超出咱会当小小的代志。昨晚带阮的囡仔去一块谈。时阵啊，迄阵顶迄人讲，旧年吼来收迄个万人勇渡，这个一块谈，你要讲哪上济岁几岁啊咧？我时阵啊，顶个人真济人伫遐问，伊也又讲几岁，有人又讲90岁，啊，迄个几岁来讲，毋对，佮又讲咩？旧年跳落去日月潭参加迄个万人勇渡日月潭的人，年纪上侪是99岁。但咱无啥要相信，较侪岁人敢会当做这件代志。但是因为有真侪机会是你家己互上帝，然后伫迄个上帝互你的机会中间，你再看见你的愿望是哪济。因你互上帝机会济，你的愿望是哪济？你的愿望济，你的喜乐才有可能是济。无论你是退休的，无论你是咧上班的上班族，无论是你已经咧读册学生囡仔，你是啥物款的工作的，这个职场拢了解，你当有无共款的信仰的冒险。2011年对咱来讲是一个真无共款，但今晚咱唔通永远活伫咱的熟悉的这个服侍范围内底。我袂晓唱歌，我就永远来去参加唱歌的服侍。我是文字的服侍，我就是永远敢会当伫文字顶面服侍，我袂当去参与这个音乐的服侍。这咱通常基督徒的这个毛病，就是咱敢若要参与伫我熟悉，我知影，我会晓这个部分的服侍。总是你敢无想到，一寡部分是你无熟悉，总是你嘛会当迄个所在来参与，敢毋是？新的年度中间，你通永远活伫你熟悉这个生活啊、信仰的范围内底，你要家己脚踏伫这个世界真实的世界内底。第二，咱要大家来想讲，2011年，你甲我决定，咱今年要互咱家己的日子中间过着一个更加积极的日子，更加积极的日子。咱今仔日所读的这个圣经，伫哥林多前书的第6章的第2节内面，咱讲凡事我拢通，若是无一项有利的，凡事我拢通，若是无一项我要互伊管。食是为着巴肚，巴肚也是为着食，总是这两项，上帝要废伊，上帝要废伊。但是因为你讲你的今年日子中间，你设定要过得较消极，也是过得真平淡，也是你互你的生活过得较积极。咱需要努力来支配生活，支配生活，管理生活，唔通互生活管理咱。哥林多前书6章12节13节的部分是咧提醒咱，真侪时阵是咱互生活甲咱支配，咱互生活甲咱管理，唔是咱管理生活，唔是咱管理习惯哦，是习惯管理咱，生活管理咱，生活支配咱，习惯支配咱活。迄习惯来，你无安尼做讲袂使。
使，因为你就已经惯死安尼啊，所以习惯咧支配你的生活。新的年度告诉其他咱唔通互生活来支配咱，是咱来去支配生活，是咱去管理习惯，然后用心经营信用，唔通互信用亲像迄个无所来做怎流去。咱来经营信用，经营信用，若无信用就是你哪来哪。但是咱了伫即个今年的中间，咱去思考，咱了来去支配生活、支配习惯，然后经营咱的信用的时阵，伫今年的中间发生任何这天灾地震甲困境，由你了支配生活，你了经营你的信用，你就当将你所遇到的这困境，而家来化作这个上帝予你的一种的祝福。因为你知信用是什么，因为你知生活是什么，你要去支配。咱唔通迄个所在，敢等待迄个美梦，等待美梦。美梦等待是真好，有美梦真好，就是敢若伫遐等待美梦。咱来去勇敢去面对。威廉·凯利这个宣教师，少年的时阵，伊是一个做鞋啊、做皮的师傅，总是伊心中有一种真大的期待，甲一个美梦，就是伊不茫咯，有一天伊会当去传福音。伊会当去报人知影，特别感觉伊需要去印度迄个所在做这个工作，互遐个拢无信耶稣的迄个所在的人，买单入来耶稣地方。总是当伊开始咧想这个美梦的时阵，开始安尼咧想的时阵，伊心中有一个声音，这个声音哦，真消极、真严格，伫伊的心内甲伊讲一件代志。这个声音甲伊讲，少年啊，你有这个，唔免去讲。当主耶稣准备要去救人的时阵，伊会伫无你的帮助里面来进行。心内有这种声音来讲，你是讲要为主做这工的时阵，总是有一种声音来阻挡伊，来讲少年人，这乱，看他免啊紧张，免啊停动。当主耶稣要救人的时阵哦。会伫无你的帮助里面来进行，意思是讲，这个声音来讲，你唔免遐尔惊低无啦。主耶稣是专业的，伊要救人的时候，伊家己去做，唔免用家己。无人 carry， 伊感觉伊需要来行动，心中的这个欲望，伊感觉需要行动。后来个人伊家己行，伊收收的款款，伊到印度去，印度伊来做这个宣教士。印度迄个所在有足侪人毋捌听过耶稣基督的名，透过威廉·凯利迄个所在人宣布讲，有一个紧急的消息，好消息就对耶稣基督来，你若接受的人，对真多人来。有真侪人头一摆听到这个福音，真侪人用安尼来接受基督。威廉·凯利，伊从心中的迄个欲望、美梦，伊来化作伊的行动，无伊心中的迄个消极的声来定了。可能真侪人听这个真多人来，咱就好当。伫迄个所在出去，亲像基督，遐尔乐观，一半伊来见证生活。咱嘛爱伫迄个所在靠乎咱周围人的中间，咱的厝边的中间，有真侪灵魂失丧的人，伊是真正需要做，真正需要做。新的年度中间，你慢慢会当培养一个真敏感目睭，听看见咱的厝边的中间，咱的巷仔尾，咱的头前，咱的楼顶楼骹，有真侪咱的厝边周围人，真正。你是活伫一个灵魂共同咧失丧的过程中间，因为真正人仔主是需要通过咱伫迄个所在来甲因讲，咱要做一个即种的人，咱来做一个乐观主耶稣基督的见证者，乐观主耶稣基督的见证者。啊，好做一个乐观的基督的见证者的时阵，咱就无法度去甲咱的厝边、甲咱厝周围中间接触会着人中间，甲伊讲起，我是去经营耶稣基督，所以我也无去经营这个耶稣基督，是这样好，是这样水，是这样美好的一件代志。咱家己来做一个见证者。最后一项，伊讲伊伫咱期待会当做一个决定，互咱伫今年中间比旧年诚济搁较好。互咱伫今年会比旧年诚济搁较好啦。伫旧年的中间，咱整个咱的国家中间来看，咱的大环境，无论是法律，无论是经济，
无论是社会的特殊，咱看台湾这个土地顶面有真侪败坏的所在，道德真侪对倒，人性的性命顶面有真侪部分是人无爱去关心的，真冷淡，咱来看见咱的国家、咱的社会、咱的社区周围需要啥代志，就是一个新的性命，伫遐带到新的性命。有一款物件已经差不多无法度改变的，用歹到一个程度就无法度改变，所以需要一个新的性命，中间来争取一款来改变的机会。咱的作为今年杀出一个运动，就是希望全台湾所有基督徒拢来响应这个运动，全教会拢来响应这个运动，就是一命一心回家，就是一个传一个，互咱的基督徒伫这个台湾这个土地顶面，当来回家，增加一倍以上。我想这个就是要争取，伫咱的周围中间带动新生命，新的生命。当咱一个人，每一个基督徒来当反映一个讲，你会当争取一个影响一个以上的人，迄种生命的关系的时阵，你当想想，迄个情景是安怎？有真侪人讲啊，台湾无可能改变啊，台湾就是安尼啊啦，烂就烂到底啊。但请问，是对无信主人来讲？总是对咱有信主人来讲，一个基督徒来当伫遐带领一个甚至一个以上的基督徒，你争做一个水好的影响者的时阵，你当想想咱的社会伫今年当中，敢做情况无共款的调整甲改变。有片受你影响的人，因为基督的信仰、基督的眼光来看周围这事项的时阵，必定无共款。旧年已经过了，新的年已经伫咱的中间来开始。最小的决定，嘛正是咱伫咱的生活中间、甲咱周围中间的人，中间非常意义的代志。因为当咱做一个决定的时阵，你哪会知影你周围什么人会受你影响，会受你改变。当咱做一个正确的决定的时阵，你周围人可能是真侪你的朋友同事。当你这种的决定的时阵，开始要做调整的时阵，可能遐人拢受到真大影响，因为安尼入去耶稣基督的救恩的福音的内底，这是真好的一件代志。对上帝来讲，对天国来讲，这是大大庆贺的一件事。总是当咱做一个决定的时阵，咱要知影啥物事情要发生，总是了解，已经是一个意义的开始。我慢慢伫新的年中间，2012年剩11个月，美好的条件伫咱的中间，希望这个中间充满基督的见证的机会，咱当做最近见证的机会。亲像保罗先生讲，我活着是基督，我活着是基督。换新的年，咱有新的基督的形象，新的年有新的基督的形象，万事适合咱的中间。当起码来一个，性命主宰阮上帝，阮感谢你。今日阮是台湾人所在过的过年，真有惬意。阮会当伫这个真有惬意，三到圣殿的中间来献祭感谢，而且来举行这个敬拜。乃是伫主的面前，在伫过年的第一天的中间，阮要领受上帝你的带领，阮就谦卑伫主你的面前，因为主你是历史的主宰，你是管理时间的主宰，你顶下要为阮头前所摆这日子中间，亲像恩典丰富富富，去油滴伫阮的每一个脚步中间，总是阮需要谦卑。所以，阮伫这个所在敬拜，乃是要领受你的话，伫这个所在帮助阮，亲像你的话甲我讲。凡事拢通，若是无一情有义的。但是因为伫这个所在要做日子的时阵，主愿意安尼搁一摆看见阮的心声甲意念。阮每一个人拢会当做一个决定，阮每一个人拢会当心底来伫迄个所在做一个判断，总是所有的决定、所有的行动的中间，无一定每一件代志拢有伫个嘛见证上帝你的名。只有谦卑找到上帝你的心意的时阵，愿迄个决定甲行动，才当伫迄个所在影响主你的圣主。主你甲我讲，不管是你圣殿，阮的身躯要伫这个所在扮演做圣殿的迄个角色，所以新的年度中间，求你互阮会当看到阮家己的身躯，阮的身躯内底包括阮的心、灵、信仰的部分，阮都需要伫迄个所在做装备、做粉刷。做清气，做变扫，我的身躯互主意用，
阮的身躯大大充满注意的稳定，进入阮的心中迄个宝座的所在。所以，阮就相信，伫今年中间有美妙的事，有新者要伫阮的中间来发生。主啊，你帮助阮，生活中间，阮常常用阮的习惯来控制。阮习惯做啥物代志，阮习惯啥物时阵做啥物事，阮习惯倒一项兴趣，阮的生活中间，阮的人生，咱就常常就靠习惯来生活。就是讲，新年度中间，阮需要管理阮的生活，阮来管理阮的习惯，互习惯降服伫阮本身，阮无习惯来控制。就对细汉囡仔到伫学生，到伫阮长辈，每一个人，阮拢需要脱出迄个习惯，这个坎，互上帝力量大大伫阮的中间来掌管，咱才可以有新的基督的形象。2021年过转新的日子，有这个当下，阮在座所有弟兄姊妹，新的年度伫新春的礼拜中间，阮有一个新的字，望今年年底的时阵，会丰收，会有阮的信仰的经历，新的经历，阮会看见上帝你大大来装备阮，阮伫迄个经历看见上帝你的恩赐，最伫阮的中间，阮就要伫迄个所在做收获。愿你所有阮在座每一个兄弟，新的年中间所要做，无论是肯定阮的心中，无论肯定阮的祈祷，也是阮的灵修的中间的日子，尽量看做是宝贵，祝福阮新的年每一个日子，献上感谢祈祷，靠耶稣基督圣主的爱子，阿门。